今天模仿一下乔云云艺术妆容，我感觉很适合拍证件照，女装哑光拍照显得皮肤好，用个浅橘打底，可以看出其实她的眼影比较清淡，重点在眼线和卧蚕，看上去很清爽。眼线小窍门，中部用黑色，头尾用棕色，画出来眼睛就会圆圆大大的，快试试是不是不一样。我的眼皮褶子不够长，加一些。睫毛用细细长长的单簇，卧蚕按照形状画，定型的时候可以夸张一点再晕染，还有非常心机的一小段眼线，我又加宽了一点，它的标志性长方形腮红，我记得当时很火来着，用鸳鸯奶茶，就是特别嫩的感觉哦。单涂也很好看，别涂杨枝甘露，呼应一下腮红橘调，加个上扬嘴之后就完成了，换上灵魂造型，有那。